北京时间9月16日，在西甲第四轮比赛中，皇马做客对阵第尔巴鄂竞技，结果在先丢一球的情况下，凭借伊斯科的进球，皇马最终以1-1逼平对手。在上半场的比赛中，皇马并没有创造出好的进球机会，相反客队则在第32分钟通过反击在皇马门前制造了混乱。结果穆尼亚因在门前捅射破门，为毕尔巴鄂竞技取得领先。进入下半场之后，洛佩特吉果断换上伊斯科，结果这次换人改变了场上的局势。第63分钟，贝尔在边路送出传中，结果伊斯科前插头球冲顶破门，为皇马扳平了比分。遗憾的是，扳平比分之后，皇马的进攻只开花不结果。其中埃塞西奥在第68分钟错失了单刀的机会，之后本泽马补射也高出横梁。第71分钟，伊斯科在禁区前被对方放倒，可惜皇马也没能把握住这次任意球机会，最终只能在客场1-1战平对手。在本轮另一场比赛中，巴萨在客场对阵皇家社会，结果他们也遭遇了困境。上半场巴萨不仅没能威胁到对方的大门，还先丢一球。好在下半场库蒂尼奥登场之后，巴萨的进攻终于有了起色，最终苏亚雷斯和登贝莱分别进球，帮助球队在客场以2-1逆转对手。在目前的积分榜上，巴萨继续以全胜的战绩高居榜首，而皇马在客场战平毕尔巴鄂竞技之后，目前落后巴萨两分，排名第二位。本赛季巴萨无论表现还是运气都远胜于皇马，后者在失去 C 罗之后，在与强队的交锋中始终欠缺杀伤力。如果接下来贝尔和本泽马不能扛起球队的进攻，那么皇马本赛季恐怕很难与巴萨争冠。由于本轮比赛梅西和本泽马都没能取得进球，因此射手榜前两位没有发生变化。在 C 罗离开之后，梅西并没有如大家预期的那样在射手榜上一骑绝尘，像本泽马、贝尔、苏亚雷斯和登贝莱等人都能够与梅西竞争金靴，特别是苏亚雷斯和登贝莱这两人，他们比其他人对梅西的威胁更大。要知道在巴萨，梅西经常会给他们做球，在后侧之后，梅西的射门次数急剧减少，只要苏亚雷斯和登贝莱能够提升自己把握机会的能力，这两人绝对有望抢走西甲金靴。